大家好，我是苏萱，小志工曾义璇。大家好，我是苏萱，小志工曾义珍。哇，他们表演得好好哦。可是我有一点不懂耶，什么叫无常啊？这个我知道，无常就是每件事情不会永远都不变，像是说树上的叶子刚开始是绿色的，后来就黄了，还会掉下来。你的意思是说我们现在还是小孩，以后会变大人，可以管很多人，叫别人去洗碗，可是一直在变化，我们有办法应付吗？对啊，妈妈才说长大也要长智慧，我们现在就来邀请一位最有智慧的人，你知道是谁吗？那就是施工上人。在这里讲两件的境界，施工上人讲得好好哦，我也好想分享个故事给大家听。在100多年前，有一间古寺，里面有一位老比丘尼，他年纪大了，不知道谁可以帮他传法。村庄里面有一位很可爱的小女孩，每天都来寺庙里面陪伴老比丘尼。有一天，她听到老比丘尼在叹气，就问师父为什么在叹气呢？老比丘尼说，我不知道谁可以帮我传法。于是小女孩就发心立愿要来传法，她的父母也答应了，于是小女孩就出家了。一天，老比丘尼把小女孩叫过来身边，跟她说，你要切记哦，每天都要点一盏灯。过了不久，老比丘尼就往生了。年轻的比丘尼就依教奉行，日日点亮一盏灯。日复一日，许多年轻人纷纷出家，年轻的比丘尼还是一样，每天都点一盏灯。一转眼，50年过去了，他还是一样，每天都点一盏灯。有一天，他问弟子，你知道为什么我每天都点一盏灯吗？弟子说，是不是很虔诚供佛？他说，不是，我的师父是叫我点亮心里那扇无形的心灯，而不是外面有形的灯。如果我一口气离开了，心里那扇无形的心灯还是存在，而外面有形的灯却是会熄灭，这样对人又有什么帮助呢？他十分感慨，就这样往生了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如果你点燃心里那扇无形的心灯，可以去造福很多人。举例来说，你一天跟他说一句好话，可以让他开心一整天，也算是造福人群的一种。所以我们要时时点燃心灯，度化人群。哇，姐姐，你也好会说故事哦。那你听到什么呢？对呀，好不容易出生当人，最重要的就是要点亮我们自己的心灯，将好的话传出去，去开导很多的人。但是在开导别人之前，自己要先有一颗清净的心，才有法度去照亮别人。哇，妹妹啊，你也说得很好哦。那现在我们就再来看一段上人开示，复习一下下哦。各位师姑师伯，大家好，我是素宣小志工卢敏宏。大家好，我是素宣小志工卢慈韵。刚刚的演绎好精彩。原来序曲在讲，我们先要有一颗清净的心，才有法度去照亮别人。姐姐，哇，好期待下一段的演绎哦！我跟你说哦，下一段的内容更精彩，是《无量一经》的德恨品。德恨品，姐姐，你知道德恨品的内容在讲什么吗？我知道啊，德恨品的内容在讲每一位菩萨的德恨。那为什么要显扬诸佛菩萨的德恨呢？是为了让我们更有信心，
能够以诸佛菩萨为学习的对象，未来也能够跟他们一样哦。那我懂了。只要我们认真学习佛菩萨的智慧，总有一天也可以跟他们一样有智慧，除掉很多不好的习气，成为更棒的人。慈运，为了加深大家对德恨品的印象，我想到了一个很棒的故事要跟大家分享。姐姐，你是不是要讲国王与九色鹿？我也超喜欢这个故事，那我们就一起来跟大家分享。从前，一处森林中住着一只鹿王，身上皮毛有九种颜色，散发九种光芒。有一天，鹿王在河边散步时，突然听到有人呼救。鹿王发现有一个人掉到水中，若不及时救起，他绝对会溺毙。鹿王就跳下水，游到他的身边，请他抓住鹿角，坐上鹿背，坐上岸来。被救的人想报答鹿王的救命之恩，但是鹿王婉拒，只希望他出去之后，千万不要告诉别人他的住处。这个人当下答应保守秘密后，就离开了。有一天，这个国家的王后梦见有一只鹿王，身上皮毛有九种颜色，散发九种光芒，非常喜爱。醒来后想，若能将这只鹿的皮毛做衣服，鹿角做耳环，不知有多好。于是王后用死来要求国王一定要找到这只九色鹿。国王于是张贴告示悬赏的通报九色鹿行踪的人。这位被鹿王救起的人想说，我发财了，我将鹿王的住处告诉国王，就可以得到一大笔的赏赐。但是却将跟鹿王的约定抛到脑后。他到宫中向国王密告了鹿王的栖息处。国王知道后，亲自派人前往捕捉鹿王。鹿王见无路可逃，于是问国王，你怎么知道我的住处？国王说，是有一个人向他秘密通报的。鹿王感叹，于是把日前冒着生命危险救人的过程告诉国王。国王听后承诺派人保护这座山林，并且禁止猎杀任何一只鹿。王后因为得不到鹿王的皮毛与鹿角，一气之下心碎而死。尽管国王对王后的死难过，却也觉得人类为了贪欲罔顾救命之恩，觉得心痛。是宫上人说，心佛众生三无差别，众生只因一念之迷，才会背弃本有的觉性。国王与九色鹿王的信约，值得我们去赞扬这位鹿王的德恨。接下来，让我们以最热烈的掌声欢迎西屯社区儿童成长班为我们呈现《无量义经》德恨品。Thank you.
相真实，有无常断明显显白，无碍辩才常转法轮，为地先度是热闹，执法清凉永洒无明，红烛大成润子众生，不善种子便功德天。云在虚声。
生四合是涅槃啊。大家好，我是静思书轩小志工陈宏宇。大家好，我是静思书轩小志工陈彦福。彦福，刚刚他们表演的德恨品好精彩哦。对啊，你知道吗？他们从六日开始，每周六下午都很认真的学习德恨品哦，一次又一次的练习彩排，就是为了今天的表演。你说他们是不是很认真？嗯，真的，他们好棒哦，真希望我也能跟他们一样。彦甫，你有烦恼吗？有啊，有时候同学抢我的东西，或是把我的东西藏起来，我都会很生气，对同学大吼大叫。那你知道要怎么做才不会让同学一直欺负你吗？不知道耶，你有什么好建议吗？嗯，有，你听听看。佛陀知道大家有很多烦恼，那烦恼该如何解决呢？要解决烦恼的方法就是要有智慧。那智慧要怎么产生呢？就是需要不同的方法教导，才能产生出智慧。智慧就像是种子，是一点一滴累积而来，某天烦恼突然出现时，就可以运用智慧去面对烦恼，而不会对人乱发脾气，一直跟同学比较计较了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哦。那宏宇，你有没有听过合抱之术这个故事？
有，我有听过，就是在说一颗小小的种子能长成一棵大树，这棵大树是需要许多人围绕才抱得起来的故事。好，那红雨，我们分享给大家听吧。好啊。有一天，佛陀来到一个小城，城堡的主人听到佛陀要来，就想佛陀所到之处都有人向他请求皈依，那么不就影响到我的声望了吗？于是城堡的主人禁止人民供养佛陀，因此佛陀每天外出多波都是空波而回。城中有位老婆婆负责收拾剩菜，某天大家吃饱后，老婆婆正要把剩菜拿出去倒，刚好看见佛陀走过，升起欢喜心，想供养佛陀。老婆婆就问佛陀说，我只有手上端的这些剩菜可以供养佛陀吗？佛陀微笑着说，很好，这已经是最好的东西了，并祝福老婆婆来世能大富大贵，享福人间。此时有人走过就问佛陀，就此时有人走过就问佛陀说，为什么老婆婆供养这些剩菜能得到大富大贵呢？佛陀问路人，你可看过城中那棵大树？路人回答说，有，那棵大树要好多人才能围绕的，才能抱得起来呢。佛陀又问路人说，那棵种子大不大？路人回答说，这种子应该不大。佛陀说，一份供养心就像是一粒种子，虽然食物粗糙，但那份虔诚的供养心是很珍贵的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将一颗善的种子种下，种子长大成大树，大树中又有果实，果实中又有种子，就像在日常生活中一样，一个人启发善心，影响更多人，更多人再影响许多人，这就是一生无量，无量一生的意思。因此说法品中有一句经文，思经譬如一种子，百千万亿从他生，就是在说，虽然我们距离佛陀时代如此遥远，但是只要心中有法，就能一里通万里彻，开启无量法的门，善种子就会变成菩提林。听你这么说，我迫不及待想要知道佛陀对我们说的法是什么。那现在我们就来欢迎亲子成长班为我们演绎说法品。爱尽最真谛，万物形象本空寂。只因众生虚妄计，六趣轮回苦难离。宣说第一义，普令一切福音。
有菩萨应修行，一闻能知一切法，令诸众生得大益。
爱心能洗，洗够发水一如是。水洗是一水可以发心如是无差别，水水不同却能洗，洗净烦恼的习气。转法轮似真谛，诸法本来是空寂。大家好，我是进士书轩小志工宋博宏。大家好，我是书轩小志工宋婉瑞。感恩台中分会亲子成长班为我们呈现的说法品。那哥哥，我们听到这些法有什么好处呢？师公圣人说，多一些智慧就会少一些烦恼。原来是这样啊。哎，哥哥，昨天你怎么又把衣服乱丢？妈妈不是都请你要收好吗？吼，很烦耶。反正衣服不是每天都要穿，放哪里不是都一样吗？可是哥哥，我们最近不是在学无量易经的十功德品，师姑说十功德品就是要把我们的坏习惯给去除，要培养好习惯吗？对吼，好吧，那我们回去赶快把衣服收一收。等一下，哥哥，师姑有教我们十功德品的意义，你还记得吗？好像有耶。无有慈心起慈心，好杀怒则起，是什么心啊？是悲心啦。接下来还有嫉妒重则起喜心，爱然生则起舍心。对，就是四无量心。师公上人说，慈无量，悲无量，喜无量，舍无量，这是第一功德最重要的意义。那我以后也要常常帮助别人。那哥哥，什么是悲心？悲心就是要先去除贪嗔痴，借由斋戒茹素就能多常养慈悲的心。还有，我知道一句近思语是，欣赏他人就是庄严自己，看到别人的成就比我们好，我们要起赞叹的心，这样就会常常很欢喜。人常常都会很贪心，最后的舍心就是要提醒我们将欲望无限缩小，爱心无限扩大，这样天下就能无灾无难了。就像是我们这次为了参与金藏演义，为了培养慈悲心，也学习多吃菜不吃肉，因为肉长在动物的身上，你吃它它也会很痛。对啊，自从不吃肉之后，
我的身体还是很好，体力很足够，没有不吃肉而变笨，我的成绩也还是很好。施工商人说，人生的幸福来自于真、善、美，而一切都要从自己做起。习气不是不能改，是自己愿不愿意彻底改。所以想去除不好的习惯，只要靠自己多用心哦。接下来让我们欢迎静思书轩小志工为我们呈现的施工得品。